不是我不想睡哈，是因为旁边有个打呼噜的，声音太大了，我实在是睡不着呀。看人家睡得可香了。6:50起床，哎呀妈呀，困麻了，眼睛都睁不开。唐人家，童童，起床！哎呦，实在是太困了，洗脸刷牙，送娃上学，感觉我才睡了几个小时啊，差不多2:40多，将近3点睡的，然后快7点起床。你不喝？我拿一个奶香馒头。一起3块钱。到学校差不多10分钟。明天你们就考试了。今天最后一天上学，拜拜。拜拜。我这送娃都到家了哈，我老公还没起床。